我是陈叔的孙子小东东。大家好，我是陈叔的小孙女小轩轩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陈叔的儿子玄哥啊。今天呢，为了锻炼小朋友们的动手能力，我们今天来去换一下这个汽车里面的空调滤芯和空气滤芯啊。这个是空气滤芯，这个在网上买的博士的啊，59块钱。哦，这个是29块钱。这个是空调滤芯，空调滤芯贵一点啊，59块钱。今天我们就锻炼两个小朋友的动手能力啊！今天让你们给我换啊，我就在现场指导一下就可以了，好吧？拿着去换吧。啊，都给我拿着，走吧。去换吧，小东东去换吧，小轩轩在边下看着啊。好，教了你一遍了，你应该会的吧？先把这个打开，好，把里面的那个拿出来。经常锻炼一下小朋友们的动手能力啊。把这个拆开，我看一下是在哪面。这个是在正面啊，这沿着上去，放在里面就可以了。我们这个是飞度的小型车啊，它这个也没有经常换，我这是2年一换的。把里面压紧一点就行了，这个很简单。压紧了没有？给我看一下，我还检查一遍啊。虽然是小朋友，让他们自己动手能力，还要检查一遍啊。搞紧了，好，把它。这个给我看一下，在这里你把它弄进去，好。好，弄好了，然后我们再去换空气滤芯吧。好，等一下我把这个前面打开啊，在哪里？对，这里面。好的，把这个前面打开。往右边，这里面有个扣子带，上去，啊，把这个弄着，弄到上面去吧，好，把这个弄着。这个地方是换空气滤芯的啊，把4个扣子把它弄掉。轻轻的也拿出来。好，小轩轩给哥哥。那我在这边来看，给我看一下弄稳了没有，是不是稳当的？好，就这样，把它盖着。这个很简单吧？这个在4S 店换要出工时费啊，在4S 店的我感觉产品都是差不多的，但是他们的价格特别贵啊，贵一点。自己买回来啊，要小朋友跟着换一下啊，又省时又省力，很方便。好，把上面弄下。我给你撑着。好嘞，放这。
啊，换好了。我们来看一下啊，我们这个，看一下我这个飞度，我们这个小型车啊，看多省油啊！经常换一下空调滤芯，还有空气滤芯。大家看一下我的这个，我这个油耗是100公里4.9。大家说我们这个小型车省不省油啊？其实这个车子只要保养好了以后，还是很耐用的，很节省的。我觉得这个飞度还是个神车，我经常保养搞得也非常到位，开着也很省心。好，今天你们两个表现得非常好啊！今天晚上加鸡腿，好，经常培养一下小朋友们的动手能力，其实还是蛮好的。好，跟大家说再见吧。再见，再见。啊，小仙仙再见，小东东再见。好，大家再见。